我原來以為只要男人唔食煙、唔飲酒、唔出去沙沙滾，就係好丈夫、好爸爸、好兒子。後來現實話俾我知，只要男人冇能力，搵唔到錢，你咩都唔係，你咩都唔係。可以笑的話不會哭，可找到知己哪會孤獨，偏偏我永沒有遇上，問我一廂情願的歡傷怎可結束，可以愛的話不退縮，相知的心哪怕追逐，可惜每次遇上意外，沒法使我感覺我終於遇上幸福。你說愛我等於要把我捕捉，實在沒法擔起這一種愛，我又再度漂泊，你的痴情請勿繼續，請你收起一切，相信這